是早上六点。你知道我们今天要去哪里吗？我们今天要坐华航吗？不对哦，我们今天只是要去看小鸭鸭。那为什么要这么早起？因为怕等一下会很多人，所以我们决定早一点去看小鸭鸭。昨天导游说六点半要出门，所以我们都五点多就起来整理。就阿婷婷你最慢起床，现在是六点整，赶快整理一下，我们要下去集合咯。要不要？你帮阿公刷。帮阿公刷。帮阿公刷。在哪里刷？刷。来帮阿妈刷。要不要帮阿妈刷？可以帮阿妈刷。阿妈还没刷。好，去帮阿妈刷。哦。哦，哎呀，那么厉害呀、啊，那么厉害、啊！阿黄姐嘛，阿黄姐嘛，卡片黄姐嘛，卡片黄姐嘛。哎，我叫姐姐要免钱啊。嗯，我伊嘛免钱啊。嗯，我半票。哼哼。7:20。这边就是龙猫车站了。已经在龙猫车站了。这边呢？对啊。不是说好要去搭华航？龙猫车站叫冷站。为什么开到这里来了？你还要逼吗？嗯。你还坐轻轨对不对？对啊，轻轨。你在干嘛？你好好笑哦！出发咯，拜拜！我们今天来看小鸭鸭。轮子坏了吗？踩到了。哇，车车，阿婷捷运。很妙哎、欸，阿婷你最喜欢哪支啊？阿婷麦香车车。喜欢的麦香，卡麦香麦。我比较少喝麦香绿。
Thank you.